歌手林宥嘉出道至今，创作出许多脍炙人口的经典歌曲，就算如今已经成为人夫，依旧维持超高人气。日前他到欧美地区举办巡回演唱会，而他刚结束纽约演唱，准备前往下一站目的地时，也无预警在机场的公共钢琴旁开唱，全黑造型搭配毛帽，就在钢琴旁随性唱起经典歌曲《兜圈》。加温暖治愈的歌声让机场瞬间变成演唱会，引起众多国外民众驻足围观，演唱结束后也爆出掌声。而他也在文中分享旅程心得，在纽约机场要前往 LA 的时候，临时起意跟大头录了这段表演，在下次见面之前，你我或许都还有许多新挑战等待我们去完成。影片曝光后让许多网友相当羡慕，纷纷留言看到这段影片有点想哭，从纽约到巴黎再到伦敦，看了很难忘的演出，跟着你一起环游世界，感觉真的很幸福。